报告确诊数字成了指挥中心的例行公事，专家质疑中央的纾困防疫预算大有问题，谁还没钱，政府就振兴谁，从观光、交通、网军都能振兴，支出藏在细节里，根本看不到。大部分都不是用在我们这个医疗跟防疫方面，疫苗或者是买那个试剂，钱其实花的很少的。那大部分的钱就用在纾困跟振兴，就有很大的一个政治裁量空间。他有所作为的时候，我就补给你钱。比如说你1450符合我的意思的话，我就补给你钱；帮助我扶选，补给你钱。民进党过去两年都把这些资源用在他们自己的县市绿油油以及绿媒的身上，民进党更会无所不用其极，这相关的资源来绑装。8400亿纾困预算到底花到哪里去？也质疑根本被蔡政府假纾困拼选举，真正用在防疫的部分只有17%。立法院通过的条例跟特别预算给行政院最大的弹性，所以它可以跨部位挪。我们怀疑政府会不会挪到竞选的经费？看看8400亿特别预算用在防疫上有1638亿，纾困预算高达4742亿，振兴也有2012亿，明显偏重纾困振兴。看到当初通过的纾困振兴特别条例写说，为防治控制疫情需要得实施必要应变处理措施，但蓝军炮轰必要措施根本等同空白授权，就怕民进党假借防疫纾困名义把钱花在各地选举上。你给他一个空白支票，让他自己去填嘛，他高兴填什么就填什么嘛，完全没有办法受到任何监督嘛。过去你说紧急状况必须要这样使用也就算了，这个紧急状况已经持续2年多了，那你还要持续多久？当初光审查进口快筛试剂就弊端百出，如今面对年底选举，千亿的纾困预算背后有多少内幕，恐怕让百姓难以想象。记者杨小浩、李一璇台北报道。像睡不好觉呢，跟阿比一样呢，浅眠的人呢，是不是一点点声音就让你睡不好呢？现在阿比要推荐你这个用喝的就能舒压的饮品梦梦水，睡前30分钟喝一包就可以让你轻松无负担。现在赶快上快点购，还有优惠抢好康哦！